Hello， 大家好，我是 Amy， 来自 Concord 多伦多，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那如果是之前收看过我直播的小伙伴，一定也发现了我工作的地方呢是在多伦多的市中心，周边好吃的、好玩的、好喝的、好看的、好去的地方非常非常多。那今天呢，今天第一站，我要带大家和我一起来参观我们多伦多市中心湖边的非常有名的地标性的建筑 CN Tower 西恩塔，当当当当。其实呢，今天特别特别的幸运，因为是这样，就是大家知道我们在这个西恩塔上面这个360餐厅呢，因为它是非常非常受欢迎，非常 popular 的。那呢，我就想订晚餐，我订了好久都订不上，但是呢又很想上来看，所以呢最后我其实就是买了普通的票，就是只是到塔上去看它那个周围一圈的风景，而不是到这个餐厅来。但是特别特别幸运今天，然后我们上来之后呢，就来到这个餐厅就问，就想说，哎，你们有没有位？然后特别今天那个经理也特别给力，然后就真的给我们开了一个台。那你如果只是来看风景，买一张那个单人的成人票要40块钱。那如果你来吃饭的话呢，它有一个最低消费是70块钱。那70块钱呢，你可以有一份主菜，然后还有一个头盘，或者你不想吃头盘，你想吃甜点都是可以的。那就是说你的最低消费是70，其实是非常非常划算的。哇，现在好美啊！因为这个360的餐厅呢，它是在慢慢的旋转的，所以现在我们这个桌子的位置呢，对外面出去就是朝西面。那因为我们这个是在 City Place 的非常非常中心的位置，那大家看出去有很多的高楼，这个都是我们雍景豪城 City Place 已经完成的大楼的建筑。那你看到那个长长的那一条像龙一样的车灯车流，那就是我们的 Gardiner Express。那我们 City Place 呢，就是在湖滨区最核心的位置。那 Concord Canada House 呢，也就是在这个地标性建筑西恩塔的旁边，紧邻西恩塔和 Rogers Center。那重要的事情说三遍喽，地理位置，地理位置，地理位置，这绝对是 number one， 大家一定要考虑的。不管你是投资啊，还是自住啊，那我相信 location 是我们非常非常重要的选项。那我们现在呢是在观景台的位置，大家看出去这个 City Place 的夜景真的是太美了，而且整个 City Place 雍景豪城就在我的脚下，就仅在这个位置，等到 Concord Canada House 建成之后，那它就会拥有和我们现在这个观景台一样一样漂亮的风景，真的是太美了。大家看这一面墙，这个图，这个讲的是 Skywalk， 这个 Skywalk 呢，你看你就拴着那个绳子，穿着那个救生衣，然后到它室外的部分，从外面可以走一圈。我是非常非常想尝试的。我跟大家保证，如果我们这一条播放点赞超过500的话，我下次就出去走给你们看。我们的西恩塔呢，是在1976年的时候建成的。那它的塔高呢，有553.3米。我现在站的位置非常特殊。有一点怕怕的，其实我都不敢往下看。如果我们的镜头可以看到的话，它其实是一个透明的玻璃。我现在要是往下看，就觉得自己要掉下去，然后脚都颤抖。我只敢站在这里，然后看前方跟大家说话，真的是有一点很害怕。那喜欢这种感觉，站在空中凌空的感觉，挑战自我的小伙伴，欢迎你们来站到这里来感受一下。吃饱喝足，又欣赏了美景，还有和我喜欢的小伙伴们一起度过了一个非常非常愉快的傍晚。不要忘了我们的约定啊，如果你喜欢今天这次的小短片呢，一定不要忘了给我们点赞，收集500个赞，我就要到那个 Skywalk 上面给大家走一圈哦，不要忘记哦。还有如果你们想看其他的内容呢，记得留言给我们。那我们在 Downtown City Place 社区里面有很多很多值得探索的小店呐、美食啊、美酒啊、购物啊、娱乐的地方，很期待下次再和大家见面，一起去探索更多美好的小发现。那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小红书。